较早刚发伫咧台湾，两天一夜安尼啊。一点爱通报是何处？你要出去的时阵，要开始说啦，麻烦通报者，因为这甲恁安全问题，甲恁的保险，吼、哦，拢有切身的关系。咱今仔厝的内底，为着要维护恁的安全嘛，恁咧巡守的时间内底，伊拢甲恁通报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讲，这你要有通报才有依据，一定要有通报才有依据。啊，以前是咱拢较早咧自私的，就是讲分队长。由拜分一个组成的官校组长，安尼也是后礼拜五，伊体协是老人只要佫有客呢，拢扫呢。伊去巡，但是你伊要来，要来上，我就去嘛。但是到即摆哦，即大家咧行，做阵是到咧散步咧行，啊，走走就发，可能到几条路白行，白臭啊，臭，哎呀，有啊，伊伊爱上习惯的，反正久啊，啊，佫就用一年保护。啊，一个保险，啊，搁三个月检查一遍，啊，搁长生的，系啊，啊，咪叫长生过来。有啊，阿姨，我今日叫伊三个月挂一遍。啊，又无贵，一开始也不挂啦。啊，就啊，就开始第一遍啊，就查呀，伊拄啊换工，拄啊，拄啊个。啊，嘛换工真久啊。无，伊啊验收的，验收过啊，啊，就是讲伊个草个部分到三月啊发臭，去年就较无水。三月啊，即摆经六月啊，即摆差不多啊，差不多我叫伊挂，就三个月。你叫挂无，大家一念啊。啊，唐宣虎就是讲十年啊嘛，等于咱进前几年、进前九年，全部拢伫个咱个辖区内底嘛。所以咱即马大队长有一个新的提议，就是讲咱应该要走出咱个辖区外去看卖安尼。啊，今年个地点是台南成功大学呀，因为咱成功大学遐有一个水工试验所，伊就是专门在研究迄落甲水防，伊嘛甲防灾中防，伊甲防灾有相关关的迄种个水工爆炸物啦。啊，咱今年我来安排看会使去遐参访啊，时间到时阵再甲大家再甲大家讲安尼。